一天要被八姐们的脑回路笑死了。而我会有新的爱人。没错，不但会有新的爱人，还是你的爱人呢。哎呀，我不过没关系，春生的爱人不也是回头又跑去当你的女朋友了吗？你说说你俩经常撞衣柜就算了，连女主都撞得这么多次。弟弟今天上 ins 给队友点赞了，重点是你别的不点，偏偏点这张滑雪的照片，所以你这是想落叶飘了吗？哥哥今天提到日落的样子太好品了，哥哥每次一胡思乱想，那小眼睛就开始转，真是一点心事都藏不住啊。